那我现在因为我要改一个 example 范例，所以我就把它绘出 export， 它是 Maven 专案。我先告诉你为什么要绘出，因为我现在 example 是 SQL Server， 我想两个都要，对不对？那要怎么办呢？我就先绘出，然后把这个绘出完以后，我不能再汇入，因为它专案名称会一样。那这个怎么办呢？我就把原来的 example 加一个不同的字元在里面，这样我就可以汇入两个 example， 但名字不一样。目前一汇进来之后，一初始是长得一样的。所以看我这边汇出，然后我第二个做这个，如果时间够，我也把这个改成MySQL，让你们都可以知道差在哪里。不能会这个，因为它是 Maven 专案，所以要会这个。来，绘出要写这个 export 嘛哈 ，archive file 就是封存档的意思。通常会绘出，很可能是因为需要备份嘛，好，它其实一次是可以让你绘多个的。那我现在先绘一个就好。绘到哪里？我绘到第一叠，然后叫 example， 一个叫 MySQL， 那个叫 SQL Server， 存档，然后 finish， 它就汇出去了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想要把那个 MySQL 汇进来，所以我这边要改名字，不然汇不进来。改什么呢？我加一个 S，SQL Server S 开头 ，OK， 所以这不用改，这本来就是 SQL Server。好，那这样我就把它汇进来，跟得上吗？跟得上哈。汇入。我刚改名字，还记不记得我用怎么改的？按右键选 refactor， 选这个 refactor。好 ，refactor， 然后现在有了，换名字了，我就汇入 example import。没有啊，sorry， 它不是打样 import， 这个 import， 选这个选项。如果直接Ctrl+C，Ctrl+V贴这样。不行，整个专业不可以这样贴，它不允许，我不骗你。没有，可是它可以，然后它就叫我哦，真的啊？对。对，等一下我再来看，因为我不晓得那样可以，汇进来，这时候 finish， 然后我再改一下，把名字也改过来，换成 A。也许那样可以。OK。好，那这个应该没有问题，因为这个 S 是 SQL Server， 我们来看 M 要做什么。M， 那 run as 不是 run as， 先 run 不是不用 run， 因为本来就要改。打开这个地方，第一个要注意就是这个。这个档案是用来跟 Tomcat 沟通的，说我们要怎么样存取资料库。既然要说明如何存取资料库，那免不了资料库叫什么名字，哪一种资料库，驱动程式的全名，是不是账号密码是不是都要写下去啊？没错 ，OK， 所以我们第一个来改这里，我们这个东西都要改哦。我来看，这边有现成的 SQL Server， 我就不用打字，但是我要拿上来改，我要告诉你，这都没有用，这些都不是没有用，这个字串要留着，这个字串要留着，所以是拷贝来改的，不是乱杀一通贴过来。好，这两个叫拷贝来改啊，等一下。好，你可以看得到上面这个是MySQL，从第7行看得出来，这里就这里，对不对？下面这个是 Microsoft SQL Server， 因为它是打名就可以看得出来。好，那我们要重点是这个字串要配这个字串，有，这样它才找得到。我们不是用以名寻物吗？好，那账号在这儿。密码在这，密码多少？我们的密码老师
我怎么知道我密码多少？那我就来告诉各位，我们在给大家安装的时候，我们的低碟或一碟的这个地方就有一个 MySQL， 这可以用的哦。怎么用？我来教大家。这里要进入 DOS 模式，把它叫起来。Ctrl+C， 进入 DOS 模式，好像我们以前有用过哦。CD 先用。对，你们是 D 的就用 D。CDBN， 我要这样，看得到吗？好，不能操作，你们也不跟我讲，来，去广播。哎，好了吗？好，看这里 MySQL。当然，你们有那个什么PHP MyAdmin的，用这种方式启动也可以，听懂吗？那我们这里是没有，先用这个。看到没有？荧幕，哎，小叶没有开。我是用这个，因为我把电源拔掉。提屏可以吗？好，还有没有同学MySQL还没有叫起来的？好，叫起来之后，那还要再一次，还要启动第二个。看我这边，游标移过来，这边游到DOS中间按右键选这个，这里 CD 底线 JSP 底线 MySQL 一样底线 bin。好，这个时候我要，因为我前面刚做的这个动作是把它给叫起来，等于执行它的意思，对不对？现在呢，我们需要有一个管理界面。那你们，我们以前好像讲过的，可以用很多管理界面，什么 PHP MyAdmin 啊，什么 SQL 优格啊，都可以。我这里不知道有没有优格什么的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没有优格，没有没关系，我们用这个。好，那现在有了以后，我们可以这样做。这里看我这边 MySQL 还没有完哦 -UROOT-P 这干什么？PHP 这个意思是我要启动它的那个管理界面。U 代表账号 ，P 代表密码。哎，那密码怎么不打？密码不能打。我记得我的密码应该也是这个，还是忘了，待会试试看。为什么不能打？如果你现在打密码数，全世界知道你的密码是多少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人家在你旁边一看就知道哦，你的账号密码都一样，所以他叫你不要现在打，你现在打也可以，他会骂你哦，他会警告你，给你按下去，然后就问你密码打 ROOT， 它就变星星，记懂我意思吗？啊？等一下，什么东西？4:6，屏幕没有切色哦，怎么没有亮？哦，好的，我来试试看会不会进来哈，因为我要想一下，不，密码不对，所以呢，我看看密码哦，想起来了 ，PASSWORD 啦，应该是这个对不对 ？PASSWORD， 刚密码不对嘛？它有叫一声 S69 for user 某某某，那有没有写密码呢？哎，它有写，懂吗？因为有的时候没有写嘛，啊，有写，但是为什么有时候就写错了？哎，不一样了，对不对？跟刚刚不一样哦，就表示账号是 ROT， 密码是 PASSWORD。那你们用 Mac 机械同学自己决定你们用的是什么？哦 ，OK， 你们都有设嘛，哈。好，回到这边来，回到这里来，我们做这个的目的是要来改这里的。
因为这里要怎么样？密码是这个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要写 PASSWORD 来 ，OK。还有你注意一件事哦，它的 port 是3306，它的资料库叫 JSPDB， 所以我们这边有没有建 JSPDB 呢？不知道，怎么不知道？我怎么会晓得？所以回来先看一下，查一下才知道，查一下，这边就要写 show database。有你们有没有？你们看一下有没有 ？Show database 没有叫 create table 哦。create table 的时候一定要加入那个文字编码，不然会有乱码。看有没有？有就不用加入。那这边我讲一句话，将来专题哈，注意听。专题如果你们要 create database， 我现在 create 给你们看。My project， 我的 project 还没有完哦，我要查一下，sorry。新建资料库，MySQL 资料库，然后是 UTF-8 看一下。反正就是这什么东西？create database， 就这个了。create database， 就这样写，把它抄起来。我不知道哪里有写哈，这就把它写下来。应该写这个，就是这里贴上，很好。我跟你讲哦，荧幕这个地方打完之后加上一个分号，不然你可以按 Enter， 这样的话这一个资料库的编码就会预设就是 UTF-8的 General CI， 知道吗？好，要加上这个，不然你中文字写进去就会乱码，这样你就新建了一个资料库，把这个记起来 ，Create database， 记好，这样好，我还记好。哇，今天要写的东西太多了。Yes。好。3306对，我们是3306，没错。哪一个？等一下，哪一个？这个嘛哈，我先把加一个，越加越多。Create。这个，是贴上，标记，然后按右键，好，然后这边贴上，对，好这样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把它记下来，这样子，好。好，有了哈。那我们把两个都解决掉，这里有一个，那下面这个呢，也要，就是这个，这边，这一个是MySQL， 它对应的 SQL Server 是这个，啊上下。问题来了，我现在还需要另外一个是。名字叫这个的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决定呢，用这一份把它复制，接到这边来，用这两个来改。等一下我会分享出来，因为这看不出来。我改完以后会分享出来，让你们好观察再来改。
这个一样啊，这个字串是这个，因为我们字串叫这个，但是我们的账号不是 SA， 我们是 ROT， 密码是 password， 这里是 password， 然后这个驱动程式的类别名称当然不对，我们叫这一个，我们很酷啊，就是润训训的，好像听说这里按一下可以全选，你们注意看哦，我告诉你们酷的功能。有的时候我是不是希望很快把它全部选起来，对不对？我来这里先选复制 Ctrl+C， 然后来这里再选一次双按。还有一种做法哈，可以来前面双按，它也会后面全选，这样把它贴上。还有一个这个也要复制，是，所以最后结果会是这样子。比对一下，后面可以删掉，我待会再删。对，他错哪边？哎，居然没改到，好，谢谢。所以真的是要多看他2页。来，再给大家比对一下。好，这个，我看看 URL 怎么样？ URL 上下不一样，你贴到是下面那个。哦所以说。哦，贴错了，对，好，所以 URL 不对，谢谢。这边要贴这个才对，不是。看起来它好像还下面还少一个那个考的那个，好像还。哎，有问题，我写错了。不对，URL 糟糕。哦，还少一个，对不对？对。要这个。需要贴下去吗？也要整个复制，贴上来，这样子，就应该这样。看起来一样。嗯，这样子对。哎 ，sorry， 还是不一样，对不对？这里应该是这样子的，对，Ctrl+C，然后这里要这样子，这样子对。好，对，这样好多了。好了吗？好了哈，好，那这样就 OK， 改程式了，开始来改程式。确定，现在开始有2个专案，要小心不要改错喽，所以随时多看它2眼，又有个 F 哪经过来，这时候我们这边都关掉，然后我们这时候说起来，然后等下让起来当掉，我会问你为什么，先改这里，改这边。这里这个要改，这时候哎，这个跟资料库有关的是从这边开始，因为1、2都是非资料库的档案，3才是。这里啊，所以这边都没有改，都通过，只有这个地方开始有了 register service， 因为它会去 save member 按下去，看到没？它用的就是资料库的。好，那我现在就来这边，从这里开始进入，就这里，叫 register service 套件在这儿，先确认这边没有问题，不要开错的。他真的有去跟资料库做沟通的。好，没问题哦，往下拉。这边是以字串寻找data source 物件，
然后所以这里不用改，因为这个是跟这个档有关，就是那个 context 点 XML， 它是放在这里，位置要记起来 ，meta if 的这个档，哦，这个地方的这个字串，是因为我们的 context 点 XML 这个档案里面有定义这个字串的子字串，蓝色这个字串的子字串，我们把它拿出来，最后一次了，应该是这个。好，再来，学生比对一下，看看是不是没有错，是不是？可以哦，是的，所以它有用到它。那往下看 select 的时候，这个 SQL 叙述没有因为资料库的不同而有任何不一样，所以这条不用改。再往下，看看这里面有用到的，通通都要抓过来改。这里，好，insert into 就出来了。insert into 呢，就要改成这个。啊，我好像实在是太好心了，改都不用改，写这个。我看一下哈，但是不对哦。这里有若 now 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里有没有1、2、3？哎，刚好哎，太美好了。这里就写成这一行，我把它 Enter 按一下哈，因为太长了，右边看不到。这样子吧，看到没？原本是这一行，我把它注解掉了，放到这边。对，改一下，这是insert into，是不是？我们待会踹一下就知道了。给它insert一下。好了吗？可以了哈，往下。这里也没差，此类析没差，因为此类叙述没有改，只有音色 create table 会有，所以待会 create table 也要改，现在这里没有。再往下，哎没了 ，OK 就改这两个地方。好，那回来存档，存档之后这边有一个 create table 是因为03这里。create table 现在打开这一支程式，确定 make m 哈，专案没有错，专案不要弄错哦，要有 m 的这个，看右上角，看我荧幕的右上角这边，有没有看到？这边随时看专案名称，好，所以我现在呢 create table 把这个打开，下面这个就是这一支，打开，这里面讲一下，往下拉，哎呀，实在太逊掉了，他都帮我写好好，你看到没？打开就好。这个，然后这个要注解，因为两个是长一样的。这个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对，这样子，把它取消。好，create table，然后呢，后面都没有改，看一下。很好 ，OK， 来 run 咯，可以 run， 高不高兴？但是会 down， 我要问你为什么会 down？ 应该是会 down， 不要按错，要有麦当劳那个 M 那个字的才是它。Run on server finish， 重新启动。会 down， 按下去。先按 create table， 因为我们等于重来嘛。怎么成功呢？哦，我看一下有没有成功，我不知道。来这边，对不对 ？Use JSPDB， 然后 show
tables。你们知道我为什么会一直说它有错？你们有没有想到是什么原因？就 tables。有 ebook。你看，我可以有。我是对，我是 member example。为什么成功呢？检查一下，因为其实我一直说它会当掉，是因为驱动程式没有放进去耶。Tomcat 有知道驱动程式吗？我们没有主动放，除非他事先知道。那我来看看他有没有知道，在这边驱动程式没放，这里我们这边打开观察一下 Tomcat 的 LIB， 它那是 M 开头的。没有啊，没有对不对？没有，还有另外一个地方也要查。这里是没有，没错，这里没有，因为有的话应该在 Tomcat 的 LIB 吧。我看一下啊，再瞄一下，这都不是，这应该叫有MySQL的，在这里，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的第一叠的叫什么名字？叫这个名字，知道吗？好，那我们再看看有没有其他地方有，还有一个地方也有可能有的，会让它不会当的，就是这里 build pass， 看一下 build pass 这边，library 这里没有，如果有的话会出现在这边，没有。那还有一个地方呢 ，server 这里就更应该不会有，我还是看一下。启动配置 ，pass 也没有，奇怪，它是哪里抓到的？会是这里吗？会是这里吗？这里有可能没有啊，没有。不知道它是哪里找到的，我想一下，还有这个也要，还有多少？想想看啊。MySQL 这里应该是没有写。LID 这里会有。麻烦帮我找一下，一年上哪些地方有这个的？拜托 ，Enter F 有吗？我在找。低碟低碟。可以告吗？你们？他 make 的有一个好了。OK。他的成功了。好。我看。这个自己要改吗？那你们的需要加吗？你们需要加吗？你们数也不用加也可以放。那如果你们不用加也可以让我这样看市场偏右。还有一个地方
就是他们可以抓的这里面有，就他会找不到这边，他们可以抓的 Web APS 的 Web 有。西口这个地方，是的，就是有成本比较好包。我看也好，有什么不一样？那既然可以，就先这样做了哦。那不行吗？谁不行？我等一下看你们的。那你们没问题的同学就可以先来做这个，写第4章的0401跟0402。